不好意思，东森新闻提问，我想问一下说台中有患者是 BNT 疫苗打完之后九天过后是过世，那不知道现在有检验出来结果是不是跟疫苗有关，有这样的一个情况。那另外那个有关于幼儿园的小朋友他们的亲友或者是框列 有没有一个检验的结果，谢谢。有关台中市的这个个案哦，他是在9月30号、接种 BNT 的疫苗，那返家后仅表示接种部位的酸痛、仅显、疲倦状，但是到10月9号上午在家中就突然倒地、那上就是由救护车送到这个医院去急救，那到院时没有自发性的这个呼吸心跳，那、急救34分钟后仍无效，在中午宣告死亡。那死亡原因就是、就是在诊断上面是心脏衰竭了、那这个部分、家属认为是跟疫苗不相关，那也没有申请 VICP 以上。